分平羽、谷羽、飘羽。平羽是羽毛上面平平的部分，适合做各种图案。谷羽是羽毛的骨头，用金丝线固定羽毛的部位。飘羽是羽毛下面不规则的羽毛，适合做松针、花心等。平羽和飘羽的作用不同，我们已经把它剪断分装来适合不同的图案。每个套件里面都装有一个底图和适合这个底图上图案的平羽和飘羽。金丝羽毛绣的小图可用花撑子，也可不用花撑子。大图最好用花撑子，用花撑子绣出来的图案更平整，而且速度更快，更方便绣制。首先拿出底图，装在花撑子上，用卡扣卡住底部，用手向两边撑一下，拉紧底部。金丝羽毛绣的绣布上印有图案，不用再去画格，更不用再去查格。专利产品金丝羽毛绣一代的绣制方法：一、平面绣；二、微立体绣。平面绣又分普版平面绣和精版平面绣。普版平面绣就是剪出底图的形状，把羽毛扣在布上，用大针或锥子拨成底图的形状，用金丝线固定。固定方法：第一针在羽毛的根部羽骨的左侧出针，在羽骨的右侧入针。第二针在离第一针 0.5 到1厘米的位置，同样的羽骨的左侧出针，右侧入针。一只羽毛最少要两针固定，金丝线一定要紧靠羽骨的两边对应的位置，羽毛才不会分叉。第二只羽毛放在第一只羽毛的上面，同样的方法固定，一直到最后一针固定线尾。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，我们采用了不同颜色的羽毛。注意，金丝线绣羽毛的时候，金丝线一定要是单股的金丝线。精版平面绣就是把每片羽毛都用或深或浅颜色的羽毛套色，绣出的效果层次感更强，更精美。一会儿我们会让您看到精版平面绣运用到绣图上的效果，层次感非常强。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平面绣的效果。平面绣由下向上剪出底图的形状，按顺序平绣。
竹子的绣制方法，由上到下剪出底图的形状，按顺序平绣，固定以后用锥子拨一下，拨出底图的形状，让线条更流畅。孔雀尾的绣制方法，由外向内剪出底图的形状，按顺序平绣。